分享生活，分享美好，我是秦时月。今天来学习一款钩针小辣椒的编织方法，下面我们开始吧。拿出红色的线，环形起针，在这个圈里面勾五个短针，在第一个短针里面勾一个引拔针，下面勾第二圈，加针，在每一个短针里面勾两个短针。加完针之后，一共是十个短针。在第一针里面勾个引拔针。勾第三圈，每隔一针加一针，第三圈勾完一共是十五个短针，在第二针里面勾两个短针，勾一个短针，在下一针里面勾两个短针。第三圈勾完一共是十五个短针，下面第四五六七八全部勾不加不减的短针，一直勾到第八圈。第八圈勾完，下面开始勾第九圈。大家可以在一边勾的时候把填充棉塞在里面。第九圈先勾十三个短针，在最后一针的时候再进行减一针，大家把它勾到最后。勾完十三个短针，最后剩两针的时候勾一个短针的减针，把最后两针并为一针。这一圈减完针之后还剩了十四个短针，下面的第十、十一、十二这三圈全部勾不加不减的十四个短针。一直勾到十二圈，十二圈勾完勾第十三圈，十三圈先勾十二个短针，在最后一针时候进行并针，继续减一针，大家勾到剩最后两针。剩最后两针，在最后两针里面勾一个短针的减针，把它俩并为一针。这一圈减完一针之后还剩了十三个短针，下面第十四圈、十五圈不加不减的勾短针，勾的时候把填充棉塞在里面。这里第十四圈和十五圈我已经勾完，一共还剩了十三个短针。下面大家按照这个减针的规律，先勾一圈，
剪针，再勾两圈不加不减的短针，一直剪到还有十针的时候，大家再来看视频。这里我已经勾到第22圈，22圈勾完9个短针之后，还剩了2个短针。最后两针的时候，勾一个并针，并为一针。这一圈剪完针之后，还剩了10个短针。下面第22和第23和24，都不加不减的勾2圈短针。第23和24勾完，下面开始勾第25圈。第25圈先勾8个短针，在最后2针里并为一针。这一圈剪完针之后还剩了9个短针。第26圈不加不减的9个短针勾完，下面开始继续剪针。下面的剪针规律就是每剪完一针，然后再不加不减的勾一圈。之前的是每剪完一针之后勾2圈，那从第九个短针开始往后，都是剪完一针，然后不加不减的勾1圈短针，大家一直剪到剩6针的时候再来看视频。看一下，这里我已经勾到了第30圈，大家数一下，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 21 22 23 24 25 26 27 28 29 30 31。第31圈的时候先勾5个短针，然后在最后一针里面勾，把最后2针并为一针。越往后可能越不好勾，这样就剩了6个短针。在第一针里面多个引拔针，下面我们开始并针，2针并为一针，直到剩下3针。一针，2针，2针，还剩最后一针里，然后剩下3针，大家就可以把这个线剪掉。然后拿出这个缝针，我们挑这个辫子，2个、3个，这样拉紧一下，把这个线藏在里面。大家这个线不要拉得太紧，稍微的拉一下，这样藏几针就可以了。辣椒的主体就勾完。